大家好，我是张汝慧。那我从小就喜欢画画，但是没有机会去念到艺术学校，所以就后来工作之后才又接触到绘画这个东西。其实那时候我很想去日本，那时候宫崎骏卡通非常的红，但是呢，因为日文不太好，所以呢也没有那个勇气往日本去，那就在台湾的卡通公司去应征动画员。那时候我们是从学徒开始做起，那学徒的时候其实很辛苦的，一个月那个时候薪水只有3000块，所以常常是要啃吐司过日子。希望制造那个氛围是，这个世界上有很多美好的东西，有很多光明的东西，那存在于每个角落，不管是在人，是在风景，在任何事物上面都有。那我想要呈现的是这个方面的东西。